今天才知道，开空调时按一下这个键，电费能省一大半，太实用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阿财就来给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。在炎炎夏日，空调可以说是我们的救命稻草，能让我们在酷热中享受到清凉。但每到交电费的时候，看到那高额的费用，又会让不少人头疼不已。大家肯定都好奇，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在享受清凉的同时还能节省电费呢？讲到这里呢，我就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大家支持在开空调时掌握一些省电小技巧来节省电费吗？支持的打支持，看看有多少人支持的。其实开空调时按对一个键，电费真的能省一大半。这个神奇的按键就是空调遥控器上的Eco节能键。不过不同品牌显示可能不同，格力美的显示 Eco， 海尔显示 CS， 日立显示省电。空调最耗电的阶段就是压缩机启动的时候，就像汽车起步最费油，传统的制冷模式会让压缩机频繁的启停，温度波动很大，忽冷忽热的，这样不仅费电，还很容易让人得空调病。而 Eco 模式就像是给空调安装了一个智能大脑，它能够通过精密的算法让压缩机以最低频稳定运行，把室温的波动控制在加减 0.5 摄氏度范围内。根据实测数据显示，8小时使用 Eco 模式可比普通模式省电 30% 以上。假如你家一个月空调电费是300元，开启 Eco 模式后一个月就能节省90元以上，长期下来能省下不少钱呢。除了 Eco 模式，还有睡眠模式也非常省电。在制冷模式下点击睡眠键，屏幕显示月亮图标及生效。开启睡眠模式后，空调会自动每小时上升 0.50 下1摄氏度，减少温差过大的耗能，同时还会降低风速，防止着凉。福州的王女士亲测，夜间8小时用电量从 3.2 度降至 1.8 度，单月就省了45元电费。再就是除湿模式，很多人以为空调只有制冷和制热两种模式，但其实除湿才是隐藏的节能高手。制冷模式下，空调全力运转，快速降温，但耗电量高；而除湿模式下，空调优先去除空气中的水分，同时附带降温效果，但压缩机不会满负荷运转，耗电量更低。在相同温度下，除湿模式比制冷模式省电约 20% 至 30%。在湿度高、温度适中的天气，比如南方的梅雨季，或者闷热但不太高温的夜晚，使用除湿模式，体感温度甚至比制冷模式更舒适，因为湿度降低后，人体散热更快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湿度太低时，除湿模式可能会让空气过于干燥，导致口干舌燥，此时建议切换回制冷模式或搭配加湿器使用。高温天气时，除湿模式降温效果有限，还是得靠制冷模式。另外，温度设定也很关键，将空调温度设定在26摄氏度左右，是人体感觉较为舒适的温度范围，同时也是较为节能的设定，每提高1度，空调耗电量将减少约 6% 至 10%。除了这些按键功能，还有一些辅助的省电小技巧，比如定期清洁滤网，空调滤网积灰后，制冷效率下降 30%， 耗电量飙升，建议每2周清洗一次，这样可以省电 15%。搭配风扇使用，风扇能加速空气循环，让冷气均匀分布，体感温度降低2摄氏度至3摄氏度。空调不用开那么低，也能达到凉爽的效果。还有短时外出不关机重启，空调的瞬时耗电是正常运行的3倍。所以如果短时间外出，比如1小时内直接把温度调高到28摄氏度，比关空调更省电。现在认为，了解并合理运用这些空调的省电功能和技巧，既能让我们在炎热的夏天享受清凉，又能节省不少电费开支，是非常实用的生活小知识。大家不妨都试试，感受一下电费降低带来的小惊喜。我是阿财，谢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。